挖了几天的虫草，他却一口气送给了我，这样的情分太珍贵了。你们还记得这位拥有天籁之音的阿姐吗？4年前与她在扎尕那偶然结识，当初奔波1000多公里为她送去这张照片，后来又结识了他们一家人。这位善良的阿姐总是带着腼腆的微笑，感染了千万网友。时隔1年，我再一次回到这个地方，跟着我的镜头一起走进这处人间仙境。风里雨里，我在村口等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简小白，这个是安妮，这个是波妞。大家看到我身后的此情此景了吗？是不是特别的美？我现在沉浸在这个画面当中啊，我都不想拍视频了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有一个任务，我要去探访很多年前认识的那位天籁之音的姐姐。我出发的起点呢，是从这个卓尼的泥巴村出发啊。这条路呢是 G28国道，也被称为洛克之路啊。这个你们想怎么称呼就怎么称呼吧啊。然后我呢从这个卓尼的起点一直到扎尕那去啊，中途会穿过很美的景色，然后去见那位天籁之音的姐姐。现在跟着我的镜头，咱们一块儿出发。我的乖乖呀，我终于到了。走这个248国道真的是太艰辛了啊！现在就去找阿姐他们啊，这边停车也不好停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停车的地方啊，在这边暂时找了一个住宿啊。现在咱们废话不多说，去见一见阿姐。咱们还给人家带了点小礼物啊，去别人家里面做客肯定是不能空着手去了啊。哎呀，这次来到这个扎尕那比去年要折腾，因为今年人特别多，车又多。我很想说一句啊，就是咱们这个迭部的文旅啊，能不能帮我免个票啊？这个景区啊，能不能帮我把大门敞开呀？我这么大力度免费的推广咱们迭部啊，是不是？跟着我这个白色的衣服的小伙子，车停在他们家的，得找个他们当地人帮我领路。这在那边呢，上面呢。搬到那边去了。嗯。哇，这样看着也挺美的。你们看一下这边上，是不是更美？平时你们玩了都是在下面玩，我们玩在这边都到山顶上来。这个是阿姐以前家，怎么改成这样了啊？我的乖乖，这摇身一变变成大户人家了。我们去年来的时候啊，他就跟我说，他们今年会重建，在这个原来的旧址上啊改建一下，没想到改成这样子了。嘿，我还看到土拨鼠了。你看，哎，这个就是土拨鼠的叫声啊。很多人印象中的土拨鼠的叫声是啊，可不是这样的啊！哇塞，这上面好漂亮啊！你好，哇，走到这里来，好美啊，好漂亮啊！这样看着，当地人牵着马匹，忙碌了一天，往回走，在这儿拍个照片，那不是嘎嘎出片啊！在家没有？他们搬了新家啊！呀，他们家养的有鸡啊！鸡哥，哇，这个鸡的羽毛好长啊，这么长！我看上你了。哇，你们看，从这个角度看下去，是不是美极了？下面是游客服务中心，还有停车场啊，车特别多。这个季节，姐姐，应该是没人在家，只能在这儿等他们回来了。几区门口到了吗？啊，我到你家这里来了。啊，你往家里来了吗？对。哦，突然下这么大雨，这会儿还是晴空万里呢。就突然天降暴雨了。哎，你在家的？哎呦，又变帅了，兄弟啊！哎呀，好狗！给你们带来一点小特产。哎呀，来做客怎么不带东西啊？那你还有多久搞好？今年吧，今年冬天就搞好了。搞好就开始营业了。对，做。可以。他们还有啥时候回来？他那里在那个仙女滩。仙女滩摆摊。耶，小猫。哎呀，有没有人说你像余文乐啊？啊，他害羞了。今天没去忙吗？放牧。啊，哇塞，你看这会儿下雨，那个天气变幻莫测。哎，我记得你上一次说你们放牧进去要走好几个小时呢。我今天骑摩托车去，7点多就去了，刚回来。7点多就去了，才回来。你怎么这么白？你比我还白。这么帅的帅哥牵马，我天，那些姑娘们那不得心里面开心死了。今天上面有个旅客，我在上面不是放风吗？有一对夫妻啊，说我长得像丁真。
我实话实说啊，兄弟，你长得比丁真帅。哎呀，我实话实说你这，比我帅多了。哎，每个人审美不一样的。我这么说肯定会得罪丁真的粉丝啊，会挨喷吧？我这段剪掉啊，剪掉，剪掉。扎西是阿姐的女婿，你们是不是和我一样，第一眼看到扎西的时候就觉得他很帅，立体的五官，修长的身材，这活脱脱就是大帅哥一枚啊！而且很像香港的一位明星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？好帅的余文乐，以前演那个《头文字 D》啊，和陈冠希，你要想骑的话，明天我看。全程22公里，对，一匹马700，很多人说贵，很多人说贵，但是他们走完这一趟回来了，就不觉得贵了。哎，对呀。 22公里，我说实话哈，700块钱，我讲句心里话不算贵。哎呀你们知道我们普通人走22公里，在这山路走一天，差不多走一天。不开玩笑，我走过，我去冈仁波齐走过嘛。你们骑着马，我们牵着马，我们就对啊3个小时就走完了。啊，3个小时啊？我们一天跑2、3趟嘛。我昨天前天我就跑过2趟，一天挣1400。一天挣1400，可以啊。但是他们这个是要轮号的，要对，我们是轮着来的。马回来了，自己跑回来了。这是去年那匹马，不是，是今年新买了一个，新买的，这多少钱1万多。 ？1万多，长得还挺俊的。以前当过赛马。哇，怪不得看着这么健壮。糌粑，对，可以拌着这个。辣椒吃啊？对，还有这种吃法？对，哈哈，我试试糌粑蘸辣椒，浅试一下。这一个团，然后大拇指哦，分出一个洞来，然后再吃。这辣椒确实香，就是我们那边的味道，香。这个辣椒我特别喜欢吃，好吃的很。你俩把肚子填一下。小酌一下，小酌怡情，大酌伤身啊。哎，我也不太喜欢喝，就是过年的时候。过年的时候喝，就这么捏啊，捏成一个团，然后再用大拇指这样。我去，你会搞这么多？云贵川的风味和西北的风味这样混合在一起，吃出糌粑的新吃法了。你看你这个五官立体的很，当模特儿都可以了，真的。过奖了，过奖了。没过奖，真的我不开玩笑。哟，来了吗？是变瘦了一点点了。是不是？哦，姐姐还有一会儿回来。是。好好好。这个季节正是扎西他们一家人最忙碌的时候，有时候扎西要去牵马、带游客、放牧，阿姐和他家的女儿就在景区内做点小生意，叔叔这段时间就在负责建房、看牦牛，所以基本上都是天快黑了才回家。你那个马带一个球在头上，哦，这个是雪莲花呀。对，你看这个。哦，哇，这个是雪莲花。对。很珍贵的这个。雪莲花啊。这里还有一瓶 Jack Daniels Whisky。姐姐回来了。Hello。你好。你俩去吗？我们2个。对。早上啥时候出去的？早上6点。这么早？6点出去，现在才回家。你们吃了？没叫醒？吃了一点糌粑。我的可是今天忙啥去了？包了个洗手间，那个底下那个。哦，底下。我公共厕所。哦，就是去管理那个。对。哦，叫姐姐给你们准备晚饭。那一会儿是你媳妇儿一块儿来弄啊？我需要他们天黑了才回来。你吃吗？早饭你吃吗？吃了呀。啊，你们的那只狗狗呢？我那个今死了。 15岁了。那只藏獒15岁了，辛苦你了。没洗。你做饭哦。好。你忙了一天，还让你做饭。没事。我跟着扎西去看一下那个他们家的小羊羔，那小羊羔很可爱，下了几只啊，是奶羊。嘿 ，Hello， 他们像在笑一样。你看2个猪，2个猪，这个才养的吧？对。啊，这个藏香猪，小猪猪。去年的二师兄不见了。对。今年又2个二师兄。二师兄，马上要过年喽。这个小羊羔才几天呢，下来没几天，没几天，3、4天呀，它还会有尾巴呢。
天糕。哎呀，好可爱！这是也是你们的地，这也是。哇，这一整块都是，包括那个也是。从这到那个那门口那里都是。啊，对。我天！这些嘛，然后从这个铁网子到那个铁网那里，还有那边也有地，那边也有地，那边也有地，这么多，那些都是种地的地方。我的天，在扎尕那里面有这么多地，真的我是羡慕死了。这个牛也要串宰了，你看肚子那么大。明天你要去牵马吗，姐姐？明天这些。哦，你就在下面。哦，他们这个位置其实真的很好啊，观景啊，各方面的特别棒。这个位置，我在想，要不我来这儿搞个那个什么咖啡馆啊，搞个露营基地啊，在这儿，你们觉得合不合适啊？扎尕那我来了很多次了，商业化的确很严重，不是酒店民宿就是商店。我经常开玩笑说啊，搞民宿这可是一个重投资。我也只是嘴上说说，不过阿姐家的这个位置啊，是真的可以搞点小生意做做。虽然不是扎尕那的绝佳观景位置啊，但一定是远离喧嚣，离主干道又不是那么远，却又是一个很好的观景位置。在这儿喝下午茶、咖啡，那是相当的舒服啊。这么多肉，哇，乖乖，直接切着吃啊？直接切着吃。哦，这样子。哦，哇，这么大一坨。哈哈哈哈！我试一下。这个是3线肉，应该是。对，直接就是这样切着吃就行，太大了切不动了。真的很香，有点味道像我老家贵州的那个腊肉的香味儿。浇点辣椒上去试一下。这个，哇，这个我有点吃不消了，这个必须得上点辣子。真的香，这味道。香。好，谢谢兄弟。肉煮太多了，叔。吃不完嘛，一下子都。吃完了走了。吃不完不能走。哦，这个是猪腿上的肉吗？哦，好的好的。哇，香！它这个瘦啊，它不柴，香味比较浓。藏香猪的肉质的特点，这个就是藏香猪就是那个黑毛的。我去，这么大一块。对，喂狗狗啊？不用吧？哎，哈哈。姐姐还跟他们吹一下，量一下，这2个没了。再次看到阿姐和叔叔他们，仿佛就像见到了许久的老朋友。可能他们在语言表达上没有那么热烈，但他们的热情好客总是藏在那些待客之道的细节中。如果他们拿出大块的绝麻猪肉来招待你啊，那你一定是他的柜上宾。来，好好就吃肉，好，有点红温了我。还有一个味道和那个普通的猪肉的味道完全不一样。要杀的那个白的那个，哦，白的那种，去年的那个20斤，结果进我肚子了。难怪啊，熟悉的味道。你挑着吃嘛，你让叔叔给你挑。精瘦他这种，拌着点辣椒吃，一点都不粉，那个肉吃起来一点都不粉。做太多了。没有，真不用做太多，少做点。姐姐，这个辣椒是谁推荐给你的？没人推荐，就无意间买到的。后来我们就，我看是人家你早上拿来哈，在网上买的。哦，网上。我看是当地没有。这罐多少钱？它是一个塑料的那个桶子里面，就是那个5升的那个。我们专门拿这上去就有点饱了，叫俺妈少弄点。小股3个没有嘛，就是7个1000个赚不起嘛。我说，我一算是2箱西一算是最多就别个2个人嘛。这块肉好吃，相当哇塞。塞。还没正式开始吃，你看我就已经红了。你一点反应都没有，你？没有，我一般喝酒不会上来啊。来，哎呀，吃这个面片啊！我感觉还没开始吃，我已经饱了。我跟狗狗吃啥？他们吃狗粮。阿姐，你也吃，忙了这么久了。好，美食评鉴时间咱们到了。哎，去年吃的是牛奶面片
啊，牛奶面片，对，今年是这个炒菜的面片，醋要不要？我尝尝。那有醋。好吃，这个真的好香，特别适合我。这个就属于叫加工面片。阿姐做的这个味道可以。它这个是要先把那个菜炒好，做成汤，对，然后再放面片。我这多吃点啊。肉多，多肉，多肉，是啊。好，不加了，给阿姐加一点。哦，哇！姐姐吃点嘛。明天你们啥时候去忙啊？还是一样6点。早上6点出门，早上6点出门，我早上提前出门。哦，这么好早，少给他们吃一点，阿姐。我真吃不下了，我真吃不下了。吃饱了，吃不下的没事。哎呀，肉吃。最近天天顿吃肉，有点顶不住了。然后刚刚你跟我这才叫生活过得好。你刚刚又跟我吃糌粑，又跟我吃这个肉，又吃面片。我们那边人平时很少这么吃，我们就是天天这么吃。我这么一吃，我顶不住。我们吃饱了，姐姐，吃不下啊。没事，就是这个可以放着，吃不下了没事。肚子有点胀胀的，然后过去的时候稍微走一走就可以。哟，我看一下是几点钟了呀？10点了要。啊，我们下去休息。啊，你们知道路吗？我送你。什么时候过来？明天我还是晚上吧？我起来看看，你们忙就先忙你们的呗。明天早上就是的话是他6点走了，那行，明天下午是过来再找我。行，那我们走了，姐姐，走了，慢慢过，我可以好送过去吗？明天见。车上送过去。送我过去啊？不用，我们走过去，我们记得路。我把你们2个送过去。啊把那个我的 ，Hello， 你好，好久不见。那我们过去了，拜拜。坐车过去啊？过去也不远啊，我走路过去也不远嘛。没准走路过去啊，没事的。那行吧，文妞跳。这里。哎呀，暂时道别阿姐他们一家以后啊，我答应第2天来找扎西骑马游玩。结果第2天等我醒来，坐车来到扎西牵马的地方，却没有发现他的踪影。于是我就在山上徒步转了一圈后便下山了。等到傍晚之时，我决定去阿姐家道个别，然后离开扎尕那了。这个地方真的好漂亮，真的好美，舍不得离开这里啊。其实昨天我来他们这儿哈，我看这个地形地貌的时候，我就有一个事情，然后想跟大家分享什么呢？就是我觉得他们这块地儿还挺不错的，我真的有想法，就是说跟这个扎西兄弟啊，他们一家人合作，在这儿做个什么小生意之类的啊。他这儿走上来也不远，然后在这边可以看风景，这边也可以看风景，对不对？关键是哈，他这儿有很多马匹经过的时候，就看起来很有氛围感，就那种原生态嘛，大家要追求。他们家的这个位置真的很不错，相当绝，知道吗？就是说它观景它不是最佳的，观景最佳的，其实如果要看整个村子的话，它是到那个仙女滩那儿啊，在那个位置从这儿看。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仙女滩那儿很多人没有办法像以前在那个草坪上踩了，在那儿拍照啊等等，那里是没有办法坐在那里慢慢的看这边风景的。这个位置可以，而且是他们自己的地盘。一家人都出去了，我一个人孤独的留在村子里面。你喝茶咽下去，喝茶咽下去，好苦。我吃的是这个。哦，几百万。哇，好苦，特别苦。我现在粘在这个牙龈上面，我冲不掉，一直苦。好的啊，肚子特别疼的时候，你吃2个吗？3个？这个？对，你要经常吃，知道吧？经常吃。咱们再看这个，10年前的时候，这个是自己挖的虫草，这个是。哇塞，在山上挖的虫草，在山上挖的虫草，挖了多少啊？今年不多，今年不多，那是1天挖下的吧？ 1天挖下的。对，
天花的就这么低。当我得知阿姐把挖了一天的虫草全都给我的时候，我心里面是很感动的，因为她真的把我当作很好的朋友对待。我知道挖虫草很辛苦，要趴在地上慢慢的找，而且一天也挖不了几根，有时候运气不太好的时候啊，真的也就只能挖个几根。这个是用一根来泡水喝。泡酒也可以，泡水也可以。哦，我们这天山的山上挖出来的，有一天还一个都是你不来，有时候一天一个都是你不来。趴在地上慢慢找。就这么找。哦，那很难找了。对，辛苦姐姐。之前我也去挖过，挖不到吧？挖不到，好难挖的这个我有天下午去接他的顺便，他还没下山啊。然后我就在地面有个小山啊，然后我就爬上去一看，刚好找到2根。谢谢。这么拿着放在车里面，拿个包装盒嘛，包好，最好是放在一个盒子里面，不要挤压，不要挤压掉。谢谢姐姐。咱们拿一包青稞，这会儿回去了。那我走了。那你们走，拜拜。好。其实每一次来扎尕那，都是因为阿姐他们一家人而来。来到这里，我需要绕路。如果纯粹是看景色，我肯定会绕开这个地方。但这里有我牵挂的人们，而我也想将这段缘分一直续写下去。我是简小白，怀着一颗炽热的心，奔向远方的星辰与大海。美好的故事永远在下一片乡土里。